们这次帮大家选这个有点像西瓜红的颜色，但是它多调和了一点点橘橘的颜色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好看。加上它其实是细螺纹的哦，然后呢它穿好正常的话是一个小 V 领，然后它的刃距可以拉到这么大，它的弹性可以到这么大，而且呢它穿起来有点凉凉的，手袖呢也是宽袖，不论是上手臂还是下胸围还是屁股肉还是臀围肉全部都收起来了。那它下摆是做一个卷边式的，卷边式的它有滚起来滚边起来，所以你在洗涤的时候也不会就是破掉，它是小花瓣的卷边式，而且它也不会一直掉，好，它也不会一直掉。那如果你不喜欢一字领的人，这款斜肩我觉得也非常好看，你通通都不喜欢的人我们就穿正常，因为我本身觉得它穿正常就已经够美了，因为颜色的关系。然后呢黑色旁边的开叉也是蛮好看的，就是小性感的风格，然后一样冰凉一样弹力。好，然后呢你要拉小一字领太适合不过了，好，它也不太会掉下来哦。然后这两个颜色橘跟黑都很白，因为这一款的黑它是雾黑，超级雪亮的黑，所以黑穿上去感觉还有发光的效果，好不好？非常非常的雾黑。